办法呼吸，还是没起来睡觉。这样真的不会不好意思哎。昨天还有人这样趴在窗户说：“哎，于香泉，加油哦，于香泉。”然后完全自在。好，装，左白装。哎，于哥起来了。是哦。哎，睡超好。昨天好睡吗？还蛮好睡的。没有大过声了，超厉害的，轩哥厉害的。要给我，慢慢的啦，慢慢睡下去，空调。没办法呼吸，还是没起来睡觉。这样就他如果他在出事不关的时候，他不会出事，他嘴巴里有洞，起不来。